祝家庭危险时间。我还是高估我妈了。这经过7经49天制成的动物，晚上全家一起吃，为有多吃？我芋头这辈子就想饿死，从这里跳下去，我也被迫你的粽子。哎，真香！哎，忘记拿钥匙了。是这样子的。那不是我买的，不信你去冰箱看。还真在。Plan B， 你帮我妈打个回马车。为了偷吃，放心吧妈。受殃了，我揍芋头！我有办法。说，半年、2年， 1年，你只要用这个粽子吸引芋头就可以。发啦！我会轻轻的。妈，这可不是你的子侄啊！不信，你去冰箱看看。还真在。芋头，给爽了！以前比我偏父母，依然现在比我偏父母。以前。妈，老师说要交60的课本费。啊，知道了。妈，我要换支钢笔，10块钱。啊，行。买酱油还剩2块钱。这一块拿去当零花钱吧。现在你这包很贵吧？抽奖抽中了不要钱。你买这些化妆品得花多少钱啊？给人家买的。又花那么多钱买衣服？没有，很便宜的，893件嘛。贵啊！你要去市场买，一件才几块钱？啊，对。阿飘，这只蚊子叫阿飘，是我从冥王星上带来的，是我的新宠物。我不敢保证我不会误伤它，误伤你就完了。我是托你立功了，这是冥王星的蚊子，我们刚好要拿来做研究。我是走去我家，阿飘在我家安全着呢。怎么？去抓一只不就是？蚊子都喜欢藏在潮湿的草丛里。这边。抓到了！你抓我干嘛？怎么是你啊？我装蚊子。给你蚊子，你把快点松开。我一2分钟。不是，你先喝茶，我去把阿飘拿给你。妈，阿飘在这里，我带他出去遛了个弯儿。说什么呢？阿飘一直在家。啊？那我打死的就是普通蚊子而已，我怎么可能把蚊子放出来咬人啊？对啊，而且蚊子咬你还有可能把病毒传播到你的血液当中。那蚊子爱咬什么样的人？新陈代谢快、易出汗或者体弱大的人群，蚊子会比较喜欢。哦，我就说蚊子怎么能卖我？敢说我体味大？是该洗澡。暑假自律的我。早上6点30分，我会战胜懒惰起床。6点30分至6点31分，早读英语，精进每一天。6点31分至12点，小眯一会儿，为接下来的一天辛劳蓄能。中午12点至下午1点，吃一顿营养丰富的午餐。下午1点至3点，研读世界名著，提高文化底蕴。下午3点至5点，睡个养生午觉。下午5点至5点30，吃个减脂餐。下午5点30至晚上7点学车，为以后大学科目3打基础。晚上7点至7点01，学习高等数学，锻炼逻辑能力。晚上7点01至9点，学习历史人物。晚上9点至11点，和朋友一起聊音乐，提高音乐修为。晚上11点至凌晨12点，品味人生一串，领略夜宵文化。凌晨12点半至12点30，跟我妈交流，增进母女感情。凌晨31分准时入睡，又是自律的一天。能像我一样自律的，扣1。当代网购是进校。啊，暑假不回来了？这样我要去实习。妈一个人苦啊，累呀。你累什么？我才累。这么多快递我拆的不累啊？我真的服了你了，绑了这么多东西给我，烦死了！哎，怎么回事啊？父亲节都不回来陪你老爸唠唠嗑？妈，工作没时间。工作，快递接收。这是我
给妈网购了节日礼物。好好工作，工作最重要。 6点还不起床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你完了，人呢？我准备上学去了。去吧，放学就给我回家，6点钟不到家我就揍飞你。3、2、1。妈，笑什么呢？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早就回来了，回来赶紧写作业去。我在学校就写完了。准备单词 Apple, banana。去办英文晚会。爱你破烂的衣裳，却敢堵命运的枪。爱你和我那么像，缺口都一样。骑马黑马，这褴褛的臂膀。小儿科。妈，电脑给我上网课。行吧，一会儿2点给我送到公司。没问题。富贵小区设计出第1名，奖励笔记本电脑1台。我要参加，这是我们今年最大的项目，我要让全宇宙的人都往上希望。参赛选手一同，预备，开始。等可惜题目闯关，奇迹要出现了！恭喜他！拿来吧你！好吧。终于有机会攻你了。除非他能到达光速，不然不可能伤到我。可恶！不没事，反正电脑是真的。这个是你假电脑啊？那是模型机。不对啊，这是我才来富贵小区向前欢迎的呀。那我电脑呢？被我一拳打爆啦。你永远不知道，明天和意外哪个先到。这是大师的名画，喝水时候看原件。什么破画，我也能画。大 BQ 了。玉彤老师，一会儿让你看一下我那幅名画。哦，那我就勉为其难的欣赏欣赏。我现在去买副盗版的。来不及了。为什么？你妈快回来了。那怎么办？我有一句好听的，你就拿纸去活它，真他娘的帅！这肯定是你的心里话。可以说是一模一样。老师，你这么闲的，一会儿我家家访。叶老师比较关心你。哎，老师，名画就在这儿。这画风出笔锐利，是个大家的作品。我可以想了，我玩下手机吗？可恶，自己没犯错，搞得我头好痒。可以，但是只能玩1个小时。谢谢妈妈。超过1个小时你就完了。超时了！偷哪去了？找我？找我有事吗1个小时了，手机给我。手机不是在你手上吗？手机不要给我。人呢？我准备写作业。没事。妈，我想吃水果。我去给你接。我女人这张很强。我要吃炸鸡。讨好外婆，周末就不用写作业了。芋头可有讨好外婆的，不能让她得逞。外婆，我给你做新鲜的。菜菜，搞太空炸鸡给我。炸鸡。我这局做实验用的。给你10年做。对啊，我都帮你准备好了，到地球应该走了，走你。比你妈懂事。这是太空炸鸡和地球炸鸡不是一个档次，是我这个。哎呀，可
样，而有音乐枕要送给你。您最近不是老失眠吗？这个枕头不戴耳机就能音乐助眠，非常适合你。哇，不错，这个很贵吧？不贵，这不是淘宝1212来了吗？一年到头，大家给家人朋友挑选一份有心意的礼物啊！因为是全年最后一次购物狂欢，百万商品满199减25呢。你看吹，太空鸡好吃，我没吹。现在点击下方链接，更有机会获得更多5折优惠券，数量有限，赶快去抢吧！淘宝1212，特别的心意，也特别的你。太空鸡好吃，好吃什么好吃？没信誉，少给我得意，你也少给我得意。帮助博得打击式教育。妈，你看，我体育100米跑了9秒。你跑个2秒再来和我说话。妈，你看，秋姐的房间好乱哦，人家品学兼优，乖巧大方，让你怕什么？这叫乱世佳人。那你还老是说我，你那叫乱臣贼子。妈，这是我做的港式甜品，好吃吗？好吃有什么用？有这个闲工夫，不如说懂你说。我们家芋头做的芒果鲜乳酪真的很好吃，真的会